又因为梁科喜欢去海边，你就把婚礼地点给改了，还不通知你未婚妻，到时候娘家人都扑空怎么办？再说了，他肯同意？听说雪山婚礼是他定的哦。没事，他那么爱我，连眼睛都为我瞎了，他哪件事会不听我的？他对婚礼那么重视，肯定会检查几百遍的，发现我改了地点，自然会通知他家家人。阿瑶，你怎么还没到？我早就到了，雪山婚礼是我一早就定下来的，那对我和林墨川来说有着特殊的意义。可是没想到，就因为梁科一句话，林墨川就改了。我的手在颤抖，站在门口不敢进出声。林墨川的朋友刘浩皱眉不解，结婚是2个人的事，你至少得告诉贺雪瑶吧，不然他到时候怎么准备？林墨川有点不耐烦的摆手，有什么好准备的？雪山那么冷，海边多舒服。可是结婚这么大的事，你连说都不说，是不是太不尊重他了？林墨川显得有点不耐烦，他要是知道了，肯定要问东问西，搞不好还要闹脾气，我还得哄，麻烦。反正他那么爱我，肯定会同意的，也不看看他为了我眼睛都瞎了，改个婚礼地点算什么？旁边的人一脸的坏笑，我知道川哥的心思都是为了梁科，毕竟像她那样的大美女，谁能拒绝啊？哈哈，以前我们还以为你会娶梁科呢，毕竟她那么漂亮，家世又好。林墨川闻言脸色一沉，闭嘴，别让我再听到这种话，要是贺雪瑶闹起来，我跟你们没完。众人哄笑，行，不说了，反正你厉害，贺雪瑶对你死心塌地。突然林墨川的电话响起，显示是梁科，众人一脸坏笑，真正的嫂子来了。林墨川也不纠正他们的话，温柔的接听。电话那端传来梁科娇嗔的笑声，阿川，你真的帮我订了那件礼服，我听说要提前半年预约呢。特意托人从米兰空运的，下周就能到，那会不会很贵啊？8万而已，你喜欢就值得。梁科感动不已，你对我真好，那婚礼那天我一定穿给你看。林墨川温柔的微笑，好，我等你。林墨川挂完电话，朋友们纷纷起哄，这是要艳压新娘呀。林墨川，你到底是娶贺雪瑶还是娶梁科啊？林墨川随意一笑，我和阿瑶都是老夫老妻了，穿什么都行，阿珂不一样，他更需要这件。我站在门口苦笑，我的结婚礼服是在本市买的。试穿那天，我的眼睛还没恢复，让林墨川帮我长眼。林墨川见我换了3套，便随口敷衍说道：“都好看，就这样定了吧，反正你眼睛也看不清礼服款式。”他着急付款，小票显示是刀元，原来他是能细心准备惊喜的，只是对象不是我而已。回家的路上，我死死咬住嘴唇，可眼泪还是不受控制地涌上来。5年了，整整5年，我竟然天真的以为他是懂我的。记得那里是我们初遇的地方，记得我曾为他摔得浑身是血，记得我在暴风雪里死死抓着他的手，说别怕。当初我说要在雪山办婚礼时，他笑着揉了揉我的头发，说好。那一瞬间我很是感动。可原来他根本不记得，或者说他从未真正放在心上。想起医生的叮嘱，情绪波动会影响视神经恢复，我拼命仰起头，想把泪水逼回去，可喉咙里却哭得发涩。林墨川来电话了，背景声很是嘈杂，音乐震耳。阿瑶，今晚耗子他们给我办单身派对，我不回去了。我停顿了2秒，好。这个单身派对他们已经举行了3天了。凌晨摘点，我睡不着，刷着朋友圈。刘浩晒了一个朋友圈9宫图，配文兄弟最后一页的自由。最中心的照片，只见梁科脸颊泛红，醉醺醺地靠在林墨川的怀里，林墨川的手虚浮在他腰上。底下不少人评论，真是男才女貌啊，可惜了，他们是青梅竹马，你们别乱说话，派林墨川注意分寸啊，小心贺雪瑶生气。我默默点了一个赞，关机睡觉了。他笃定我会忍，就像忍下改婚礼地点，忍下带腕的礼服，忍下每一次朋友而已。可这次我不想忍了。我独自去医院复诊，听到医生的话，我默默微笑，我一个人可以。离开医院的时候，下起了暴雨。我一眼看到旁边的咖啡厅里坐着2个人，林墨川正举着手机，梁科凑在他肩头，毕业，2人脸贴脸的合照。梁科的包是林墨川上周说准备送客户的新款，我自嘲一笑，冒着暴雨回到了家里。林墨川回家的时候，我正换下湿透的衣服，他抬头愣住，你怎么湿成这样？复诊。林墨川表情一僵，今天复诊。我轻笑一声，第3次提醒你了。林墨川烦躁地抓着头发，最近太忙忘了，反正你视力恢复了，少去1次也没事。我静静地看他，医生说我视神经还在萎缩。
林墨川噎住，沉默了一会，再次抬头，眼里有一丝不悦。你是不是又想提醒我，你是为我下的？又摆这种脸色，我不就忘了一次，你怎么总为小事生气？咖啡厅的蓝莓酱沾到了。林墨川下意识擦领子，猛地僵住。你……我淡然补充了一句，梁克的包挺好看的。林墨川恼怒地涨红了脸，气急败坏地指着我，你跟踪我。至于吗？他就是心情不好找我聊聊天，他家里什么情况你不知道，他只有我了。贺雪瑶，你能不能大度一点？再这样计较就没意思了。我不由得笑出声，真巧，我复诊的时候也只有我了。林墨川好像被刺痛了一般，结结巴巴地说道，他不一样，你有人疼。突然林墨川手机响起，又是梁科。林墨川着急接听，对面传来梁科的哽咽声，阿川，我摔了一跤，好疼，你别怕，我立刻过来。他挂掉电话，径直拉开了门。突然想到了什么，他回头看我一眼，你先好好反省吧，明天我陪你去伴手礼店，以后别跟踪我了，显得你像个小丑。林墨川走了，但是他的话还在我耳边回荡，小丑说的真对，只是我为何到如今才看清楚，看来我很久之前就已经瞎了。前往伴手礼店的路上，车里的氛围尴尬到极点，我塞上耳机，闭目养神。林墨川手指敲方向盘，有点不安的躁动。最近天气真适合去海边啊，他的眼神往我这边飘。见我没有反应，他清了清嗓子，提高了音量。听说金海岸海边酒店最近特别火，好多明星都在那儿办婚礼。依旧没张开眼睛，轻轻哼了一声。林墨川皱眉，语气带上一丝急躁，阿瑶，你有没有在听我说话？我微微睁眼在听，所以呢？林墨川顿时噎住，没什么，就随便聊聊。窗外的风轻轻吹了进来，我恢复了点清醒。墨川，婚礼的事情你有没有要跟我说的？我侧脸看着他，这是我唯一一次问他，也会是最后一次。他避开我的眼神，尴尬一笑，都交给你安排就好，我信你。我垂下了眼睛，神色黯然。他还在演，哪怕现在只要他坦白，我或许还能……不会了。我握紧了拳头，原来信任就是用来这么糟蹋的。林墨川干笑一声，他眼神晃荡，心里惴惴不安。他肯定知道了，但在赌气，等最后再哄哄吧。伴手礼店内，我看到我定制的糕点已经出模型了，雪山图案的糕点显得特别精致。正要准备试吃时，身后传来一声熟悉的笑声。阿川，你来给我买珍珠酥了。我眉头一皱，怎么又是他？梁科见到我，捂着嘴惊讶，啊，雪瑶，对不起，我没看到你。咦，你们在选伴手礼？这家店的珍珠酥超好吃的，阿川经常带我来。我手指微微收紧，原来林墨川带他来过很多次了，而我还是从闺蜜口中才知道这家店的出品不错。梁科拿起一块新品，雪瑶，要不要试试这个？特别适合在海边吃，配香槟绝了。我轻轻后退一步，不用了，我已经挑好了，你们慢慢吃吧。梁科愣了一下，露出委屈无辜的表情。你是不是因为我在不高兴？那我先走了。林墨川一把拉住梁科的手腕，阿瑶没这个意思，你不用走。他转向我，盯着我的眼睛，阿瑶，阿珂可是要给你做伴娘的，你别太凶了，吓到他。我微微一愣，这是什么时候决定的事？伴娘不是应该由我来定吗？我回头一想，他连婚礼地点都可以擅自更改，还有什么需要经过我同意的？我面无表情的回复，我就这样，看不看得惯随你们。两人闻言一呆，显然没想到我会这么严肃，两颗眼眶泛红。算了，我还是走吧，别碍你们眼了。林墨川却拉着他的手不放，改成了十指相扣。贺雪瑶，你都是要结婚的人了，你怎么还这么幼稚？从定下婚期开始，你动不动就摆脸色，有意思吗？梁科小声地提醒他，却靠他更近。阿川，别这样。林墨川显得有点激动，别劝我，我受够了。贺雪瑶，你就做吧，别怪我没哄你。自己又偷偷哭瞎了眼睛。店内瞬间死寂，店员尴尬地低头。我的心如坠入了冰窖，原来在他眼里，我的失明只是因为吃醋而哭瞎了。多少次了，梁科经常以低血糖、头痛为由让林墨川陪他，林墨川每次都立刻放下我们的约会去照顾他。我高烧400度，林墨川却因为要陪梁科逛街而只回了一句多喝热水，我晚点来看你，可结果根本没来。每当我抱怨时，林墨川就说我，你怎么这么不懂事？梁科是真的需要我。
我们恋爱周年时，林墨川答应陪我去看日照金山，我精心准备周年礼物，林墨川却又忘记了，不就是个日子吗？至于这么较真？而2颗生日，林墨川却提前1个月订餐厅、买礼物，还发了朋友圈，祝我最重要的人生日快乐。想想往日种种，再看看如今的情形，我累了，我应该早点心死离开。我转身离开时，林墨川只盯着我的背影，丢下了一句话：他应该是婚前焦虑症，你别跟病人计较。安慰他了，还为我解释。玻璃窗内，他握着梁克的手，喂他吃珍珠酥，2个人俨然才是一对。晚上我收到了林墨川的语音信息：阿瑶，别生气了，我工作这么忙，还要顾着你们2个，你能不能体谅我？很快我们就是夫妻了，我希望你懂事点。他显然有点微醺，絮絮叨叨说了很多，我无心再听了。他最不容易，那我就成全他，彻底减轻他的负担。婚礼前一天，林墨川似乎憋不住了，他给我打来了电话：阿瑶，婚礼流程你都确认过了吧？我嘴上轻轻一哼，正收拾着飞去雪山的行李。都看过了。林墨川显然松一口气，那就好，那就好，明天我来接你。第2天，我穿上了婚纱，不是林墨川选的那款。外面传来了汽车的声音，我的手机也响了。林墨川语气急促地说道：阿瑶，阿珂的脚扭伤了，我现在送他去医院，来不及接你了，你自己先去婚礼现场吧，反正就是个形式，晚点我直接过去。我平静地回复：好。林墨川顿了一顿，好像察觉到我语气不对。你没生气吧？没有，你忙你的。电话挂断，林墨川松了口气，转头对副驾的梁克：疼不疼？再忍忍，马上到医院。梁克眼眶含泪：对不起，都怪我，耽误你接亲。林墨川安抚着握着他的手：别这么说，你受伤了，我怎么能不管？只是他的心里却隐隐不安，总觉得我的态度太过平静了。或许阿瑶想通了吧，知道我心里是有他的，等度蜜月的时候再好好哄哄他。金海岸海边婚礼现场，林家的宾客已到了，但是新娘的家人朋友却都没有到场。林墨川带着梁克也到了，看到现场的样子，心里顿时一慌。不会吧，阿瑶不会没看到地点改了吧？他不敢想象这个结果。他拨打我的电话，但是没有人接。他不断看表，脸色越来越难看。终于，我的电话接通了。林墨川语气焦躁地喊着：阿瑶，你怎么还没到？宾客都等着呢。我看着窗外飘着的雪花，我早就到了。教堂里响起了婚礼进行曲，我马上就要进场了。林墨川愣住了：你在哪？我怎么没看到你？我举着手机轻声说道：你听，婚礼的赞歌悠然传来，夹杂着风吹的声音。林墨川身形一紧，声音发抖：你在雪山？你疯了？我已经改了地点了。我轻轻一笑：我知道。林墨川愣住了：你什么意思？你知道你还去？你怎么这么倔强？这是我们2个人的人生大事，你都没提前跟我说一声。你改地点有跟我提前说吗？听到我的反驳，林墨川愣了一愣：海边多浪漫啊，我是想给你一个惊喜，你为什么不理解我的苦心？我微微一笑：远处有人正在等我，理解不了也不用理解了，我要结婚了，再见。我挂掉了电话，把手机交给了我的闺蜜甜甜保管。林墨川不断的拨打，但是永远都接通不了，他心口传来窒息的难受，眼泪忍不住上涌。他要结婚，他跟谁结婚？林墨川终于明白了，这次我是真的生气了。林父林母走上前，不解地看着他：怎么回事呢？阿瑶呢？你没去接她吗？林墨川的泪珠子在眼眶里打转，不知道怎么解释。旁边作为伴郎的刘浩恍然明白了，之前就告诉你别玩过火，你不信。结婚这么重要的事，你改婚礼地点也不告诉人家，现在不能怪别人来不了。之前我好像看过贺雪瑶跟一个男的去过婚纱店，我还以为自己看走眼了呢，原来他跟别人闪婚去了。你胡闹，快点去把老婆追回来啊！阿珂，跟我去雪山，现在。可我脚还疼，而且你去干嘛？她是我的新娘，我不允许她嫁给别人，你必须在场跟她解释清楚，我们之间清清白白。站在我前面的是我的眼科医生，也是我的师兄萧寒，他比我高2届，曾是学校眼科医学系的学霸，后来他出国深造，我们就再也没有见过面。贺雪瑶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当时视力模糊，光听声音没有听出来。医生，我们认识吗？萧寒轻笑一声：没关系，现在重新认识也行。某次复诊时，我随口说医院空调好冷。
萧寒递给我一条柔软的羊绒披肩，你以前在大学时就怕冷，现在还是没变。我猛然愣住，你怎么记得？大学时期的回忆渐渐上涌，我才逐渐想起萧寒的身影，只记得他是个不错的师兄，待人谦和有礼貌，还会细心地记得身边人的喜好。萧寒听到我对他的评价，微微一笑，那是对你，不是对所有人。我瞬时脸一红，才知道身边有个默默关注我的人。记得那次我因为和林墨川吵架，再次哭红了眼，眼睛发炎感染了，周围陷入了一片漆黑，我情绪崩溃了，无法接受这个结果，我再也看不见雪山的日出了。萧寒温柔地帮我换药，不，你会看见的。而且你第一次看日出不是和林墨川，是大二那年，你一个人偷偷爬上山，差点迷路。我震惊不已，你怎么知道？萧寒的耳尖微红，因为那天我也在。原来他怕我一个人迷路，跟随了我一路，又不打扰我，默默守护着我下山。我给他送喜帖时，他有点失落，但是还是大方地祝福了我。那天我站在 KTV 的门口，听到林墨川和他朋友的话时，我转头就给萧寒打去了电话。婚礼现场我已经订好了，你要试试闪婚吗？萧寒显得有点惊讶，他听出我话里的冲动。沉默几秒，我暗自叹了口气，不想，那算了。我准备要挂，电话那端传来萧寒爽朗的笑，我喜欢你8年了，那怎么叫闪婚？你等我，我立刻过来。萧寒帮我还原了大学时我提过的理想婚礼，星空、雪山和最爱的人。他甚至找到了当年我迷路时拍的日出照片，做成相册送我。牧师问我们是否愿意时，萧寒目光灼灼地拉着我的双手，你曾为别人拼命，今后换我守护你。我哭了，真心的泪流满面。林墨川赶到时已经是第2天了，宾客散去，我和萧寒正在就地重游。他双眼布满红血丝，抓住我不肯松手。为什么？就只是改了个婚礼地点，你就不要我了？我淡淡回答，也许是，也许不是。冰冻3尺，非一日之寒。走到今天这个地步，我已经累了。林墨川不甘心地指着萧寒，他能给你什么？我们有5年的感情，你就是要气我，也不能随便找个陌生人闪婚。我淡然看着快要崩溃的他，我们认识8年，不是陌生人。林墨川后退了一步，所以你们早就好上了，你绿我。我无奈苦笑，他就是这样看我的。你不是说我不懂事吗？你懂事的梁科在后面等你，别让人家冻感冒了，你又要心疼了。这一次他再晕倒，我可不会再输血给他了。林墨川怔怔出神，他摇了摇头。你还是在赌气，就是因为梁科对不对？我说过他一个人不容易，我只是对他好一点而已，你怎么就不明白我的难处呢？我随即摇头。我明白，所以我不让你为难了，离开你，成全你。林墨川愣了一下，这不是我想要的，你想要的是让我大度，让我委屈，让我成全你的两全其美。但是我不愿意再委屈自己，我要的男人，他必须全心全意都是我。我直接打断了他的话，既然要分，那我也把话说清楚了。我不愿意我生日时你还在陪着别人，我不愿意我生病需要你照顾时你可以随便被一通电话叫走，我不愿意我明明贫血还要被你按在医院里给别人献血，我晕倒了你还说我在表演。他难以想象我竟然有这么多的不情愿。他想了一想，有点恼羞成怒地说道，既然你不愿意，你为什么不说？你不说，我哪里知道你委屈了？我冷笑一声，我没有说过吗？我没跟你闹过吗？你不是怪我不懂事吗？林墨川脸色煞白，无法反驳。我盯着他，你还记得我为什么选雪山办婚礼吗？林墨川愣住，随即随意回答，风景好而已。可是海边不是更浪漫吗？我冷冷一笑，你果然不知道，你从没尊重过我的选择，现在也不必后悔。你走吧，我们早就该结束了。林墨川还怔住不愿意离开，但是梁克受不住了，寒风吹进了他的棉服里，他冷得直哆嗦。阿川，我好难受。下山的时候他还在1步3回头看我，但是我和萧寒选择了上山。返程时我们突遇暴风雪，林墨川不慎滑落陡坡，挂在悬崖边缘，我拼命拉住他，但岩石松动，两人一起坠落。落地瞬间我用身体护住他，自己头部撞上冰岩，当场昏迷过去。
后来我颅脑损伤，视神经受压，暂时失明了。如果复健顺利，有可能恢复部分视力，但需要长期治疗。听到医生的话，林墨川守在病床前痛哭，握紧我的手说：“以后我就是你的眼睛，我照顾你一辈子。等你好了，我们就结婚，我绝不会辜负你，看不见也没关系，有我在。你不是能看见了吗？没必要每次都让我陪吧。阿珂有事，他一个人不容易，我实在抽不开身。你以前没这么矫情的，我都答应娶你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”原来我坚持选雪山婚礼，不仅因为是两人的出浴地，那也是我为他拼命的地方，有我们的生死与共和相濡以沫。回去的路上，林墨川打开了车里的音乐，重新听到雪落下的声音时，他猛地记得这是我最喜欢的歌曲。副驾驶上的角落留着我之前写的便签纸，原来只有我记得。林墨川的头靠在方向盘上，放声大哭：“对不起，阿瑶，我错了。”我和萧寒在雪山玩了3天后回来了，趁着假期，我们准备去民政局领证。在民政局的门口，我愕然看到了林墨川，他从侧面冲过来，一把抓住了我。“阿瑶，你不能进去！”萧寒立刻挡在我的前面，松手。林墨川死死盯着我：“就5分钟，求你就听我说5分钟。”我淡淡抽回手，林墨川掌心一空，踉跄了一下。林墨川突然双膝砸地，重重跪在民政局门口的台阶上。我知道我错了，婚礼、复诊、梁科，所有事都是我的错。他颤抖着去摸口袋，掏出一个绒布盒子，里面是当初求婚的戒指。你说过，只要我回头，你永远在的。我垂眸看着戒指，苦笑了一下。林墨川，你记不记得求婚那天你说过什么？林墨川愣住，我说我会一辈子对你好。我看着他的眼睛，可是你做到了吗？你凭什么觉得我需要一而再再而三的给你机会？你凭什么觉得我非你不可？林墨川眼眶泛红，眼泪掉落。我错了，是我太自信了，不，我太混蛋了。我眼神冷漠地看着他。林墨川，有些错不是跪下就能挽回的。我拉着萧寒的手，转身时林母过来拦住了我。阿瑶，阿川这孩子混账，但你们这么多年感情不容易，他是真的心里有你的。阿姨，你信不信，只要梁科一打电话，他现在立刻就会走。林母僵住，看向了林墨川。林墨川一脸慌张，他张了张嘴巴，不知道怎么说。我轻轻摇头，阿姨，你是过来人，你知道爱不是这样的。林母愧疚地松开了我的手，她不好意思地低头。我和萧寒顺利领了证，可是林墨川却还跪在民政局的门口没起来。阿瑶，我不想再看他自作深情的样子了，跟着萧寒上了车。第2天，林墨川发了一条朋友圈，最后一次去雪山就当告别吧。他斩了我，但是我没有回他。刘浩劝他，你是区未开发区，刚刚发布了暴风雪预警，你还去？你疯了吗？上次差点死在那里。林墨川苦笑一声，我要赌一次，如果他还在意，他会来的。刘浩愕然，想劝，但是不知道如何再劝。暴风雪来临的时候，林墨川出现在了雪山入口，他等了等，却没有看到我的身影。刘浩劝他回去吧，他不会来了，别把命搭这里，没必要。林墨川不死心，他再次联系了我。阿瑶，你真的不管我了吗？听到他委屈又哽咽的声音，我淡淡回应，林墨川，你成年了，自己的命自己负责。可你以前我爱你，现在我不爱了。林墨川语塞，他的手抖得不成样子。我挂掉了电话，不再想烦心事。过了半小时，我收到了他拍摄的视频，他还是进山了。呼啸的狂风和漫天飞雪，林墨川嘴唇冻得发紫，声音颤抖。阿瑶，你看，去年我们就在这里拍照留影的。视频里他踉跄着踩进深雪，镜头剧烈晃动。接着第2段视频传了过来，记得吗？当年你就是在这块石头旁边拉住差点滑下去的我。突然一阵狂风，他差点摔倒，但固执地站稳，继续录制。我知道你恨我，但你能不能就回我一句话？我默默地看完，手机放在了一旁。回又如何？不回又如何？难道我们还有可能回到过去吗？他说我幼稚，其实幼稚的是他。暴雪加剧，能见度不足5米，登山警示牌已经被雪掩埋。林墨川对着镜头笑，阿瑶，你看，我登上了我们上次的最高顶。突然脚下一滑，林墨川惨叫摔倒。等等，这冰层不对，冰面碎裂，镜头天旋地转，视频戛然而止。最后一条消息显示发送失败，无信号。
我的心猛地一跳，但是又瞬时安静下来。萧寒的大手握住了我的肩膀，温柔地看我。要报警吗？手机已经安静很久了，大概率他应该出事了。我想了一想，不用。萧寒不解地挑眉，我以为你会心软。我轻轻摇头，当年我为他摔下去时，他先跟梁克报了平安，过了半小时才帮我叫了救护车。他有亲人，有朋友，轮不到我来帮他报警。晚上10分，我看到刘浩发来了信息，救援队找到了林墨川，他右腿粉碎性骨折，你能不能来看看他？他一直念着你的名字。再怎么说，他也是为了你受伤的。面对刘浩的劝说，我还是拒绝了。我念着他名字的时候，你们可什么都没听到。算了吧，何必再多纠缠，拖越久对谁都不好。对方愣了一愣，只好讪讪然挂掉了电话。病房里，梁克拎着果篮来看他，但站在门口迟迟不进来，眼神闪烁。林墨川虚弱，但有一丝安慰。阿珂，你来了。梁克捏着裙角，声音委屈。阿川，我不知道该怎么照顾人。林墨川勉强一笑，没事，你不用照顾我，陪我说说话就行。梁克低头玩着指甲，可是我男朋友会不高兴的。林墨川猛地愣住了，男朋友？什么时候的事？梁克无辜的眨眼，眼里有一丝甜蜜。我们在一起1周了，他不喜欢我和其他男生走太近。林墨川心里一沉，他弄不清楚自己对梁克算是爱情还是友情。他总是想要照顾他，因为他的示弱让他觉得很有成就感。而贺雪瑶，他可以独立的处理很多事，似乎不是很需要他。对，他失明的时候也需要我的，只是我好像习惯他独立了。林墨川心里一颤，猛地想起来。梁克在一旁叹气，阿川，医生说你的腿已经废了，可能终生残疾。我需要的是能照顾我的人，不是你这样的。不过我们一直都只是好朋友，你说对吧？报应，真是报应。阿川，你好好养伤，以后我们还是少见面吧。你别这样，我真的很为难。我让你滚。玻璃碎裂，梁克吓得逃跑，再也没回头。林墨川眼泪滑落，他狠狠打向了自己的废腿。2个月后，萧寒陪着我去产检，我瞥见了坐在轮椅上的林墨川，他让护工赶紧推他离开，不想再面对我。也罢，再见也是陌生人。拿到检验单时，萧寒搂着我，幸福地笑了。我和萧寒要迎来家庭的新成员了。林墨川颓然地躲在角落，一脸的羡慕和懊悔。他明白，那个曾经满眼都是他的女人，再也不会为他哭，为他笑，为他拼命了。他的未来已经有了别人。